这节课呢，我们来学习一下《金匮要略》中的第10单元痰饮咳嗽病脉症病治啊。那么它涵盖了一个是痰饮，还有一个是咳嗽这2种病。因为这两者呢这个痰饮常常可以引起咳嗽，而咳嗽呢又常常伴有咳痰，所以它有共同之处啊，把它放在一篇了。我们这里面大纲要求我们掌握的主要是关于痰饮的。这里面这个痰饮呢，它和我们中医上的痰饮呢还不太一样啊。首先第一点，它是一个广义上的痰饮啊，它涵盖的范围是比较广的，包括我们所说的支饮意饮还有这个悬饮等等另外一个是这个痰饮它其实是一个偏义词是一个偏义词，就是我们古词中的一个修饰的一个方式叫偏义词。这个偏义词它偏于什么？它是偏于饮偏于饮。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后面论述的都是什么？其实都是饮，对吧他说四饮怎么样那么这是为什么介绍了一下它是为什么后面不涉及痰了，涉及到饮了因为这个痰饮本身它就是一个偏义词。大纲要求我们掌握2条原文一条是关于你这个四饮如何去分辨的四饮何以为宜另外一条呢是关于苓桂竹甘汤的一个证治的。我们先来看一下第1条原文，问曰：四饮何以为宜是曰，其人素胜筋瘦，水阻肠间，粒粒有声，谓之痰饮；饮后水流在胁下，咳唾隐痛，谓之悬饮；饮水流行归于四肢，当汗出而不汗出，身体疼重，谓之易饮；咳逆以息，短气不得卧其形如肿，谓之支饮这在论述什么？就是在论述四饮，对吧？这个四饮就是我们说的广义的痰饮。我们广义的痰饮就包括这四饮也就是说他所说的这个痰饮就是狭义的痰饮了痰饮跟我们这个痰饮跟我们题目中的痰饮是不一样的，对吧这是一个狭义的痰饮。还有就是我们的悬饮那么还有易饮以及支饮这是这四饮。这四饮它都属于我们广义的痰饮，也就是题目中的痰饮。那么这段原文它在论述这四饮有什么区别呢四饮何以为宜有什么区别呢老师回答说有的人呢他开始呢素胜筋瘦开始的时候身体是比较丰满的慢慢的就消瘦下来了。这是为什么呢因为脾主四肢肌肉，对不对脾主四肢肌肉，一个人瘦下来了往往跟什么有关？跟脾有关脾气不足脾阳不足，然后呢他运化水谷精微的这个能力下降四肢就消瘦了。那他运化能力下降，这个水液呢就不循肠道去上输到肺了，而是于什么？而是于下走到肠间下走到肠间，这个肠是包括胃的，下走于胃肠间，然后发出沥沥之声这个沥沥之声是什么意思就是水饮在肠道中流动时所发出来的这个沥沥之声其实就是类似于肠鸣音的一种，对吧那么沥沥有声，谓之痰饮。如果这个饮它流浊到胁下这个部位两胁，那么就会导致咳嗽的时候出现这个胸胁的牵引疼痛咳唾隐痛，咳嗽是牵引着胁下出现这个疼痛感，这个时候我们把它叫做悬饮叫做悬饮。如果呢这个水饮之胁呢流到了四肢肌表，按道理应该通过出汗的形式把它发散出来，对不对？但是他说当汗出而不汗出它没有汗出。这个为什么没有汗出往往跟肺的宣发速降有关。然后因为不能汗出所以这个四肢这个饮胁就留意在四肢，出现身体的疼重身体疼重是因为饮胁阻碍我们的肌表营卫的这个运行出现的这个疼痛不通则痛，这个时候我们把它叫做易饮。那么如果咳逆以息这个人咳嗽上逆咳嗽气逆，只能倚靠着什么地方呼吸咳逆以息，然后气短的根本就躺不平只能半靠着倚着床来呼吸，这叫咳逆以息，短气不得卧。其形如肿，这个其形如肿呢它有2种解释一种解释是说这个人看起来就是什么，身形就是有水肿之状另外一种解释说什么，说他看起来好像是水肿，但其实呢它不是水肿只是什么气逆往外溢出来看起来像肿，但其实不肿我们呢不要过多的去纠结于这个其形如肿什么意思那么这种情况下称之为支饮称之为支饮。这个支饮它的典型表现就表现在咳逆以息，短气不得卧上。我们把沥沥有声、咳唾隐痛还有咳逆以息把它给列出来了，它的
解释列出来，并不是说你要把它的解释给背下来，是什么意思呢？是这三个词语你要记下来啊，因为我们在考试的时候，它很多时候它就考你原文中的这些话啊，你通过原文中的这个历历有声，就可以判断出这是什么，这是痰饮。通过咳唾饮痛啊，你就知道这是一个悬饮；通过咳逆乙息，你就知道这是什么，这是一个支饮啊。通过这三个特定的词汇啊，就帮你判断出来它到底是什么饮，哪怕你根本不知道啊，这几个饮到底是什么意思啊？通过它的这个词啊，你也能判断出来。反过来，即便你对四饮了如指掌啊，你知道痰饮就是啊这个水饮之邪停留在胃肠啊等等等等啊，很熟悉，但是你没有记住这三个词，可能考试的时候呢啊，你也有可能答不对。为什么呀？因为中医考试有个特点啊，就是它特别容易考你一些特定的词汇啊，比如说他说历历有声了啊，如果你不知道这个历历有声形容的是痰饮啊，那你可能就选不对啊。所以这三个词你要知道它在论述什么。好，我们看一下这段原文啊，它涉及到考点，其实它就是在讲痰饮的分类和它的主症啊。这个痰饮是什么？是广义的痰饮，对不对啊？狭义的痰饮在这里啊，狭义的痰饮在这里。那么这个痰饮呢，广义的痰饮它分为4类，我们说的四饮啊，这就是我们所说的四饮啊，包括痰饮、眩晕、意饮和支饮，原文中都已经论述了啊。我们再看一下，痰饮是水饮停留在胃肠间，停留在胃肠间啊，脾胃运化失常，气血生化失源，它就会表现为什么？身体的消瘦啊，然后还有肠中发出这个水饮之声。还有眩饮是水饮停留在两胁下啊，胁下停留在两胁下，肝的经络就受到影响，对不对啊？肝络失和，然后循经上犯于肺，所以出现咳嗽的同时又牵引着两胁作痛啊。这个两胁作痛啊，说明跟什么？跟肝有关。那么意饮呢？啊，水饮停留于四肢肌表，我们说应该什么呀？应该通过发汗的方式把它给排出，对不对？但是呢，肌肤腠理开合失常啊，胃的宣发速降，肺的宣发速降，或者说它的通调水道功能失常，症见当汗出而不汗出啊，本该汗出但是又不汗出，那只能表现为啊身体的疼重啊，然后四肢的肿胀。这个和我们说的什么说的风水水肿啊，风水水肿是一回事儿，对吧？啊，然后支饮就是水饮停留在胸膈之间啊，影响到心肺，尤其是什么？尤其是心啊，尤其是心。然后肺湿宣降，肺气上逆啊，与水气凌心，然后出现咳嗽、短气不得卧啊，身体水肿啊。当然，它这个身体水肿采用了我们说肾性乳肿的第一种解释说法，对吧？啊，实际上它是有2种啊解释的。好，这是四饮的分类和主症啊，一定要掌握。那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第2条原文。第2条原文是关于苓桂竹甘汤的啊，它的症候是这样的：心下有痰饮。我们中医里所说的心下指的是什么啊？并不是真的是跟心脏有关，而是胃，对吧？啊，胃脘啊，胃脘呢有痰饮啊，所以说这个痰饮是什么？是狭义的痰饮，对吧？因为我们说狭义的痰饮啊，就是这个水饮之邪停留在胃肠啊，所以它是狭义的痰饮。那么它表现为胸胁支满，为什么表现为胸胁支满呢？啊，胸胁部有这个支撑胀满感，因为这个痰饮停留在心下，或者说停留在胃脘，它阻碍了这个气机的正常运行，然后这个气机啊被滞留在我们的胸胁部啊，出现这种胀满、撑满感，然后同时又有目眩啊，目眩的原因是什么？啊，是它既然是痰饮啊，停留在胃，那么它的脾，说明它的脾的运化功能差，对不对啊？因为我们说在讲痰饮的时候啊，肃盛金瘦嘛啊，提示它的脾运化功能差，那脾阳不足，生清能力下降啊，这些痰浊之邪呢，就会随气机上翻到我们的头面部，然后蒙蔽我们的啊我们的头窍啊，然后出现头晕目眩啊，这个时候用什么呢？用苓桂竹甘汤来治疗，包括茯苓、桂枝、白术和甘草啊。那么这个苓桂竹甘汤这4味药呢，跟我们前面有一单元讲的这个肾浊啊，这个名字很像，对吧？肾浊呢是什么？是干姜苓竹汤啊，干姜苓竹汤。那这个呢是苓桂竹甘汤啊，它们这个名字很像啊，都有甘草，然后呢都有茯苓啊，都有白术，但是呢一个是桂枝，一个是干姜
啊，这个怎么去区分？因为肾浊，我们说的是什么？是风寒或者寒湿之邪必着在我们的腰部，对吧？所以它有寒，它就需要用干姜去散寒除湿。那么这里面呢，它是什么？它是痰饮，痰饮怎么治啊？你要健脾啊，化痰，对不对？所以它用的是什么？用的是白术、茯苓啊这样的健脾啊、化湿、化痰这样的药物。然后我们又知道痰饮它有一个总的治疗原则是当以温药合之啊，所以它用了桂枝这个温性的药物。当然白术、甘草它也属于温性的啊，桂枝啊温性的药物。桂枝温性的药物，这里面这个干姜也是温性的药物，区别在于什么？在于它们温热的程度不一样，对吧？啊，肯定是干姜它温热的程度要更强一些啊。那么痰饮的当以温药合之，这个温是不需要特别燥烈的温的啊，只要稍微温一下就可以了。好，我们看看啊，它是怎么来论述这段的啊？论述了脾虚湿饮，饮停心下啊，这个心下指的是胃脘啊所出现的这个痰饮的病治啊，我们治则就是温阳化饮，健脾利水，用苓桂竹甘汤啊、茯苓、丹参利水来去除它的饮邪。那么桂枝呢啊，辛温通阳；炙甘草和白术振奋中阳，以温化水饮啊。白术和茯苓相合呢，又可以同时健脾燥湿啊，固护中土以治水啊，培土治水。好。这里面这个苓桂竹甘汤啊，它所体现的一个治疗的原则啊，就是我们常说的啊，痰饮当以温药合之啊，这个温药合之，这个苓桂竹甘汤呢，它就是痰饮当以温药合之的一个具体的体现啊，就是体现的就是这个原则。而这个原则，我们说它是痰饮的基本治疗原则，对吧？啊，所以这个苓桂竹甘汤，它可不单单是治疗你这个狭义的这个痰饮啊，就是或者我们说饮停心下的这个痰饮啊，广义上这个大的痰饮啊，其实很多时候你也是可以用苓桂竹甘汤的，因为它体现的是一个痰饮的一个总的一个基础的治疗原则啊，就是当以温药合之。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就看一下相关的习题啊，苓桂竹甘汤病机是什么啊？是饮停于胃，还是脾虚饮停啊？这道题肯定是在 A 和 C 中选，对吧？啊，答案选 C 啊，脾虚饮停啊。那么为什么不选 A？其实 A 也对啊，因为苓桂竹甘汤它在开篇的时候他就说啊，饮停心下呀，这个心下我们说它指的就是胃啊，那为什么不选 A 呢？啊，因为痰饮它除了你要饮停心下，它还要有一个根源，就是脾虚，对吧？啊，他说啊，其人速胜金瘦啊，就是因为什么？因为脾虚啊。那么这样一对比啊，这个 C 选项他说的就更全面啊，所以为了保险起见，我们要选 C 啊，选脾虚饮停。好。四饮中痰饮的病机是什么啊？这里面就是在考你啊，这个不同的水饮所停留的这个部位导致的这个最后它的这个病名啊。我们知道四饮它区分四饮名称的主要是靠什么？主要是靠水饮停留在不同的部位来区分的，对不对啊？那么痰饮的病机啊，这个时候你就可以选啊饮停胃肠了。为什么？因为它没有涉及到脾虚之类的，对不对？所有选项都是在论述部位啊，所以这个题选 C。那么悬饮的病机是什么？是饮停啊，胸胁啊，答案选 A。好，继续来看易饮的病机是什么呢？啊，易饮就是啊饮停四肢啊，所以答案选 D。那么支饮呢，饮停胸膈啊，涉及到心肺，所以我们选 B 啊。这是四饮的分类和主症啊，一定要掌握啊。那么这节课的内容我们就介绍完了，感谢大家的关注。